我们现在先来看一下这个哈，就是我们这个教材哈，用 PNG 的透明档把二 D 的人形立牌把它加进来。那么你可以看到，我们刚刚有看到上面这边，这里哈，你往下走，其实我们用这种方式还蛮常见的，蛮常见的，就是一个人形立牌把它放进来。那 PSD 我把它卸来下来给各位看一下，原图是这样子，然后呢，我就把这个去背好，去背。把这个打开，有没有？现在只留这里而已，有没有？旁边你看到这个马赛克，这个这种都是透明的，所以我们这种格式你要把它存出来的话，你就可以选择存成什么 PNG。所以我们说 PNG 是一个很重要的格式哈，因为你可以让它带有所谓的透明度。那这个透明度呢，又有什么？不是只有一个颜色透明。像我们在 Office 软体里面不是有个滴管指定为透明吗？那个是只能设一个颜色的透明，那个不好用。你要设成透明的话，它这种可以设成什么？256种，就是渐层的透明。所以你像阴影啊那些都 OK， 都没有问题。好，所以 PNG 是我们在这种就是新的网页上也是一个很重要的格式。那我们就可以存出去。那如果没有的话也没关系，你待会可以上网找一下。如果你曾经上过我的课，你可能就知道，关键字只要加上两个，比如说你想要找，你要找什么？找什么加入你们家？好，比如说我们最简单的 dog 好了，你加上 png 有没有？你的关键字加上 png 或者另外关键字 svg， 就这两个选一个啦。好，这两个选一个，那你就比较容易找到，就是所谓的已经去背好的图。好，比如说像我这样一点，你如果没有加这个的时候呢，一般各位可能找到的就是像这种，对不对？有照片的。可是当你这样加上这个时候，通常找到透明的图的机会就多一点。那你点进来，我怎么知道有没有透明？点进来之后，有没有发现这里这样的？恭喜你，这只狗狗你就会带回家。但是呢，麻烦你哦，不要做一件傻事哦，不要按右键直接复制哦。这样没有用，因为微软只对他自己的软体比较好。如果是 Office， 你这样可以，但是其他的软体，比如说你要经过，比如说像 Photoshop 啊，或者其他不是微软系列的软体，你这样复制的时候，它会自动忽略什么透明度。比如说我做一次给你看，你看我复制，我拿到 Photoshop 里面来 ，Ctrl 加 V 贴上，有没有骗人？是不是给你一个底色？可是呢，如果你今天来这边，我是直接存下来的，这个 PNG 就是真实的 PNG。那我可以拿进到这里面来，你看我们在这里，刚刚是 dog 这个，你看我把它丢进来，人家本来就透明的啊，可是微软就不让你直接这样抠，但是你拿 Office 可以哦，比如说像 PowerPoint 啊那些 OK， 好，那个是 OK 的，好，所以这样会不会找图了？那么如果你找的是什么？SVG 结果会不太一样，因为 PNG 主要是找什么点阵图 ，SVG 你找到比较会是像类似像卡通的那种向量图，有没有了解的？好，所以我们刚刚不是说，Sweet Home 3D， 请问可不可以输出上面这个平面图？可以的。如果你要把平面图输出，你就来这边平面图，有没有一个叫做输出为 SVG？ 那你就可以拿到向量两组里面去做编辑，这样清楚了吗？好，所以它的好处就是它可以做互通，而且不只是 3D 的，连平面都可以。好，所以像这样子就麻烦各位，你先找一个你喜欢的，记得点进去之后要我刚刚讲的那一种。你可以先稍等一下下，好，稍等一下下，它旁边这个载完了就会显示出来。那如果像这一种的，可能就没有了。哦，这个也有，不小心也有，有没有？连阴影都有，这个你就拿到里面去，那阴影就会留着。怎么不小心每一次都刚好去背的，这样可以吗？好，那我就让各位先找找看你想要放什么东西进来了。